美国前2天就出面替日本讲话，他说希望中国大陆网开一面，美国自身难保，自己能救好自己就不错，泥菩萨过江，还要救日本。中国大陆讲说，我们对日本实行稀土禁运，主要是防止日本军国主义再生，以及日本永和的企图，非要等这个高市早苗收回他错误的言论，如果没有收回的话，很可能日本的很多工厂就要断货。是由日资企业所组成的中国大陆日本商会最近共同发表了意见书，特别指出呢，大陆方面管制稀土还有两用物资项目的对日出口已经影响到了部分的民生用品，也希望中方能够充分说明。那这一次呢，是日本商会第17次制作意见书，总共征集了大约有8000家在中国大陆的日资企业。好，特别大家围绕在这个钨被管制那因为中方呢是从2025年2月份开始把钨纳入出口管制的范围，作为对美国关税的反制作为，并且呢在2026就是今年1月，以军民两用的物项为理由呢，进一步严格限制对日本出口。根据中国大陆海关总署的最新资料显示，今年2月到4月，中国大陆的碳化钨还有钨粉这些关键钨的加工产品对日本的出口量已经归零。其实钨是非常重要的战略资源，这边有张图表让大家了解一下钨为什么那么重要钨的特性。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熔点非常高，3422度这个摄氏度，硬度很高，耐磨，强度很高，也导电，耐腐蚀，高密度。那它的应用，它的用途呢，很重要的是这个就是硬质合金刀具像我们知道有些车刀，然后呢一些钻头这个是用来制造非常重要的工具。另外就是高温零件、加热元件，还有呢照明相关、电子半导体也会应用到，还有就是航太跟国防种种的。其实你会发现呢，钨为什么那么重要呢？刚刚讲说耐高温、耐磨损、高强度用在制造业、电子业、能源业还有航太所以表示呢，它其实是一个国家的重要的战略资源。而更重要的一个是，全球大约有80%的钨产量是中国大陆所供应的。所以现在看到了日本方面呢，来画面当中我们看到日本的老牌刀具巨头富士精工。他们说呢，这个财年他们的利润预计会因为钨的管制暴跌88%。另外，像关东电话、中央硝子这2大隐形巨头也双双预警他们说下半年的核心产线会全面停产，可见得中方目前出的这一招管制钨是真的有效，是吗，老师？其实最主要是因为中国大陆虽然现在产量很多，它目前包含高纯度钨以及一般的钨，在占全球的产量大概80%。可是，虽然中国大陆的钨储量是全世界第1，但也不过只占了40几%，接近50%。所以因为了确保这些重要的战略资源，控制消耗的速度，所以从2024年开始，中国大陆就开始逐渐针对钨的出口做出口管制。那另外一个主要的在钨的管制，另外一个就是钨，它是一个军工上面非常重要而且一定要用的。就我们一般讲坦克的穿甲弹，就是因为钨的特性，它非常适用非常合适用来做那个坦克的穿甲弹。但是因为美国自己，我们知道目前像美国他们使用的最好的穿甲弹是碼化铀。那美国为什么会去发展碼化铀？就是因为美国自己钨不够。那美国因为核能发电，所以有大量的碼化铀下来，所以利用碼化铀。那碼化铀有好有坏。那碼化铀虽然它的穿透能力比钨还好，但碼化铀会带来辐射的污染。所以除了碼化铀以外，接下来最好使用的，不管是子弹或者是炮弹，甚至是在飞机里面、发动机里面很重要的耐热元件，其实都离不开钨。那日本因为自己不产钨，可是日本在钨的加工上面，在很早就在做，所以我们看很多精密加工的刀具，其实坦克车的破甲就跟精密加工那个刀具其实是一样的，刀具也是要切割那个车刀、钻头这些，对，它也是要钻到很硬的金属里面去。那军事的用途其实是一模一样，但日本在
做车刀这个部分，大概是全世界市占，除了德国以外，就这两家在竞争。所以当中国大陆在2024年到2025年开始收紧钨的管制出口了以后，其实对库存对这些重要的刀具生产就会造成影响。那去年为什么比较没有像今年这么惨？去年因为2025年的时候，其实他们都还有库存。对，那它库存越用越少，对，用到今年2026年，就很多车刀其实已经做不出来，所以其实有好几家已经在，就是产出车刀的量在缩减，所以为什么会要涨价？因为它没有那么多钨的材料来。老师提到这边哈，因为像住友电工啊、三菱材料最近也都纷纷宣布哈，产品啊因为要涨价了，哈，要大幅涨价，因为呢这个涨幅啊，根据资料是说直接突破了60%啊，所以看得出来，除了找这个替代性的管道以外，还有就是那只能一直涨价嘛，还有没有其他的突围之道呢？目前，因为日本本身是没有钨的，它只能从其他的国家。那它现在尝试想要从美国、加拿大或者是欧洲去进口，但我们知道美国自己钨本身也很少，那为什么美国最近忽然有钨可以卖给日本？那当然就是透过某些管道，对，就是销售到美国，然后就是贴个牌子，然后再到日本去，但是价格一定会比较高，但你总比拿不到好。那其实我觉得车刀这个对日本来说还不是比较大的威胁。在日本有一个很独特的产业，就是好像六氟化钨，它是做半导体，就我们半导体的那个蒸镀这个过程，它非常重要，而且一定需要。对，所以现在台积电很麻烦。台积电现在因为日本已经没有办法供应，好像从最近开始，日本就这家就表明没有办法再给台积电供应，所以台积电现在要到处去找这个东西。是现在其实这个环环相扣哈，这个没想到半导体也会受到非常严重的影响。现在全球供应链都告急呢，也看到最近有个新闻，就是美国的钨废料的出口量激增了24倍啊。那日经中文网也报道说，2026年1月到3月呢，这个出口量呢同比增长到了3倍。那其中呢，对日本的出口更是暴涨了24倍。就我们刚刚提到的，市场呢正在加速寻找替代供应的管道。那美国钨废料商啊 JC Metals 的社长就表示，当然也有中国大陆的买家过来跟他们联系啊，把钨废料呢要发往说到美国啊、加拿大、杜拜这些第三方，那可能会再由这些第三方再运到中国大陆去。而中国的买家呢给出的报价是高于美国交易的价格。另一方面，日本丸红基金研究所高级主任研究员叫李雪莲，他认为呢，2025年初以后啊，中方不断收紧钨的出口管控，并且呢缩减开采总量。那么在供应吃紧啊，还有进口重启的双重背景之下，现在中方企业呢也在积极的采购当中。而《金融时报》也报道说呢，就连川普，怎么跟川普也有关啊？连川普家族相关的，就是资本相关的这些矿物企业啊，因为这是跟川普的儿子有关哈，他是间接投资了这个矿物相关的这个企业，那么也正在进行，因为大家都在抢钨嘛，所以呢，他是投资啊，推进到这个哈萨克斯坦，要大型的钨矿开发相关的事业。好，那刚刚特别提到了，日本制造业现在受到钨的管制啊，可能告急。那替代的管道之一，现在就是到处都在找钨哈，其中之一是美国哈。美国在这场钨矿大战当中，到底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大使，您觉得？一个可能的替代者，不过美国自身难保。自己能救好自己就不错。泥菩萨过江。泥菩萨能救我好自己，还要救日本，不太可能。刚刚那个邱老师讲的那个，就是说六氟化钨哈，是美国、日本有2家大厂，一个叫关东电子，一个是中央硝子啊，这2个公司大概生产全球六氟化钨大概21.7%的这个比重。那六氟化钨是制造芯片里面不可或缺的光刻胶类似的元件，这个重要原料之一。那这2个公司已经讲了，7月1号以后不出产了，也就是说，全世界的六氟化钨的供应大概中间的21%就断供了。所以美国前2天就出面啊替日本讲话，他说希望中国大陆网开一面，原因是什么呢？它会影响全球供应链的完整。对，它不是说要救哪，他说你这个全球供应链会断掉。那问题就变成说，中国大陆的芯片业也是蓬勃发展，会不会受影响呢？中国大陆一个统计资料显示，中国大陆本土出产的六氟化钨占的比重比日本还多，因为日本大概全年就是
2000吨的产量，中国大陆目前已经有3200吨的这个产能了，产量跟产能。所以事实上，中国大陆6氟化物已经得到了这个三星电子还有这条重要的芯片生产厂商的认证许可了。所以日本的这个停产可能就会被中国大陆的这个取代。所以过去这个就变成是日本用光刻胶卡其他国家，将来很可能是中国大陆的光刻胶是芯片产业日本，日本因为日本的芯片产业不发达，对，是韩国，还有就是台湾，对，所以这个现在的问题嘛，另外还有就是说这个稀土的中国大陆的这个禁运已经让日本的有一家公司叫信越化学，这是全世界最大的一个出产磁铁相关的产业的。你要知道，磁铁事实上在汽车、在发动机、在这些里面使用的非常的广泛。那信越化工已经说了，对不起，7月以后我也不供货了。那现在日本的汽车工业就恐慌，尤其 Suzuki 好多东西，它那个汽车上传统的这种燃油发电机里都需要用什么电池，就是说电池。所以日本现在是一个头两个大。对，那中国大陆基本上在美国出面说你能不能给一点日本，那中国大陆讲说，我们对日本实行稀土禁运，主要是防止日本军国主义再生，以及日本永和的企图。对，那所以就变成现在看起来，非要等这个高市早苗收回他错误的言论，如果没有收回的话，很可能日本的很多工厂就要断货，然后就停工。大使点到一个重点就是在这个经贸上面。我们看似好像是经贸这个供应链的问题，但其实呢，它更后面背后的是复杂的政治跟外交问题因为我们知道中日关系现在真的是低到了一个谷点，那么真的是在谷底当中，所以呢，那就要看日本对中的关系是如何可是短期看来是回不去了。那就算是刚才大使所说的这个美国出面求情像这个 Bessent 先前在南韩也跟中国大陆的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会面嘛。当时也曾经提到了稀土问题，那也特别呢对于中方对于稀土就是日方这个稀土禁运的措施呢表达关切。那贝森特呢也当然表达了希望北京改善这个相关的稀土政策避免说这个高科技设备还有全球供应链呢造成负面的影响。可是我们刚刚就讲了，中方会出此招，就是因为要反制美方所寄出的全球关税嘛。所以美国现在都自身难保了，泥菩萨过江啦，还帮日本去说情刚刚我觉得大使有提到一个重要的关键字，那就是言论。那或许之后呢，你说美国怎么帮日本呢？我们已经知道了，川普有几次跟高市早苗通电话的时候，可能有说，那关于台湾这部分，你可不可以就有一点 self control， 尤其是在言论方面。所以或许之后美国的策略是把言论跟行动是分开的。因为美国非常清楚，川普政府非常清楚的政策是要盟友，包含日本、南韩等等欧洲国家都要提升国防预算，所以这方面美国还是会继续鼓励日本这样继续做。但是或许同时美国会说，可不可以不要在国会一直说台湾有事，日本有类似的言论，你可不可以不要一直这样刺激大陆了？我觉得或许川普会采用他这种方式了，但是最终都是中国的决定，对不对？不是美国说的就算了。所以如果真的要说服中国解开这个限制的话，那要看最后中国的怎么决定了。但是我不得不说，台湾在这个大国家，不美国、日本、中国的这个大国博弈。我真的觉得台湾的位置非常非常危险，因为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被牺牲掉。好，持续来关心在东亚这边最近的关注焦点那么，美国密切尔航太研究所今年度有一份报告，就是中国军力追踪报告，当中指出呢，从卫星影像分析，中国大陆解放军在福建省5座基地，还有广东省的1座基地，部署了大批的歼6无人机。那报告分析说呢，这个解放军改造了大约有500多架的原来就是人在开的就是画面当中我们看到这个歼6的这个飞机，
而且呢，在临近台海的6座基地啊，部署大约有200架的这样的一个战机。那这些歼六战机的飞行模式啊，未来成为无人机的话呢，会更类似像这个巡弋飞弹。那到时候呢，会大量攻击台湾、美国或者是其他盟军的目标，有效的重创防空系统。所以改造最主要的目的就是透过原来的有人机变成了现在这种，因为你看它体积还蛮庞大的哦。像我兄怎么看呢？这歼六改造成无人机，它主要的目的是真的是消耗防御力，它的战力到底有多强？怎么评估？我每次听到这个消息，我都是觉得完全是不知道从何说起。为什么？讲这种报告人，他还说他是航太研究所，你知道吗？因为讲这种话的人，我必须说他绝对没有在飞行线上待过。为什么这样讲？今天中国大陆他来说哈，他今天要来耗掉我们的防空系统，他其实弄一个造价相当便宜的无人机就办得到了。对，他不需要花大钱去维持这些除役战机，因为你知道这些除役战机它的维持不是说你今天摆在那边，我今天要用的时候我就把它拿出来油加一加，什么就飞了，没有那么简单呢。以一架战机来说，像以前我们的那个 F-104新式战机，在民国82年，因为飞行那个任务之后出了状况，它有一部分有30几架飞机，它把它叫做停飞可用机。这个停飞可用机，它当然你说还是要有个人去每一个礼拜每个礼拜有3趟要去干嘛做大滑，也就是说要做一次完整的飞行程序，然后嘞飞机到跑道头点那个后燃器，全部全力推进1000尺，它把油收掉，就飞机不起飞，但是要完整一整个飞机的这样的飞行操作程序，这样才能够维持这些飞机处于那种就是可用状态，还是要热车啊？对，它要一直要这样子。但你说像现在这种无人机来讲，你说今天做一个专门，比如说用来消耗你的这个防空系统这些无人机，像比如说这次你可以看到美国被这个伊朗的这个见证者无人机搞掉多少防空飞弹，对不对？其实根本不需要花那么大钱，因为你如果说像这样一个除役战机，你要像我刚刚那样讲，第一你还要花改装的费用，因为你像这个那个歼六，也就是米格19战机，它的操控是传统机械操控啊，你还要弄一套类似像机械人接收器的这个东西在做上面，你要花一笔钱，花一笔钱之后，我刚刚讲，你这个飞机你要维持它持续运作，那这个运作呢，你要维持它整个服役的规模去做，又要花多少钱？那但你像我刚刚讲，见证者，你今天你在这个真正要打仗的时候，把它发射出去就好了，一架飞机了不起才大概3万美元的这样一个那个成本打死，那你要花这个长时间，等于说你要把这个歼六飞机还留下来，要拿它当友人老爷战机这样把它养着，而且时间到，所有要换的零件通通要跟着换，所以我每次看到这种东西，我都觉得拿这种东西拿来骗钱的这种研究所真的是非常的这个居心不良。对，你说中国大陆有没有在做歼六无人机？有，为什么？因为去年他们的长春航展的确有展出这个歼六无人机。那歼六无人机干嘛嘞？就是比如说今天以美国来讲，美国他把这个除役战机拿来做无人机像他现在连 F-16都拿去当改装成那个无人机干嘛？对，就是要测试它的空对空的飞弹或地对空的飞弹，因为这种空对空、地对空的飞弹，在美国法律规定，我今天这个飞弹要研发出来，要到服役，我要经过对这种模拟战机要经过多少次的这个设计，它有一个法定的程序。今天中国大陆如果说要让它的武器在世界各地有口碑，我没有那么多的实战经验，最好的办法就是我今天有做过这么多的实际测试用。对，所以呢，像这个东西，这种除役战机，通常要么少量改装作为靶机。大部分你说5个基地有200多要干嘛？那个东西就是如果今天解放军认为可能会因为台海冲突造成美国对这些周边基地攻击的话，这些东西摆在那边搞叫做防空诱敌机。我们中华民国空军也是那些宝贝老爷 F5以前1洞4除役干嘛都把它摆到那个机场的那些土机堡里面，干嘛呢？甚至有些 F5还把它用合板做个三角翼定起来，你知道，让它从空中看起来像是幻象两间。对，原因就是要让它做这种叫做防空诱敌机。所以你说今天你要把这种除役战机拿去花大钱让它维持它操作，然后真的到这个要那个打你的时候，这些那个除役那个无人机飞得起来飞不起来还不知道，那我还不如干脆打一架这个2万美金成本的这种见证者无人机这种等级的东西来得划算吧。所以我每次看到这我真的不知道从何说起。所以你的重点其实就在于说，有必要吗？因为从成本上的考量来讲的话，其实真的是划不来，完全划不来，完全是划不来。你搞这个东西，你要花等于说把这个老飞机用服役的标准继续维持下去，才能够维持它今天要用的时候能够用。像你看，美国汰除掉2000架 F-16，那这2000架 F-16可以拿来改吗？不会，他每次改个十几架干嘛？他拿来做这个测试，就是打这个还有靶机，对，当靶机用。你说今天他当初他在长春那个航展的这个东西，他的确也是说我今天主要是做靶机。
机研究之用，但是他并没有说，但是你看好事者就好，发挥无限的想象力，但发挥这种想象力的人，我只能说他绝对没有在飞行线待过。的确啊，所以不管是从先前发生的俄乌战争，或者是现在正在进行的中东，就是美以伊的战争啊，其实都在强调在武器方面呢，不断去研发是用低成本、低价的无人机去消耗这个防空能力啊。但是真的有必要是把这个有人机原来是有人在开的这么大一个飞机，要全部把它改成无人机，就确实啊。值得思考。好，那么在这个传出说解放军部署新武器的同时呢，也看到中国大陆的军工系统啊，最近出现了人事的大地震啊。因为风暴的核心呢，就是直指曾经担任过中国航空工业集团党组书记兼董事长的谭瑞松，以及呢被誉为是歼20之父啊，歼20之父的中国科学院的院士杨伟。那辽宁省大连市中级人民法院在3月25号做出了一审宣判，判谭瑞松死刑，但是缓刑2年啊。那另外呢，法院提出的数据显示啊，谭瑞松贪污受贿的金额超过了7亿人民币。另外，上个礼拜我们曾经也讨论过，中国大陆的这个科学院他们的网站更新了院士名单，结果呢，被誉为是歼20之父的杨伟，他的姓名跟个人简历啊，在官网上面已经完全找不到，被移除了。在中国大陆的学术跟科学界啊，这个撤销院士的荣誉其实是非常罕见，而且是非常严重的一个处置。好，那现在从谭瑞松、杨伟这2件事情，他们都先后的落马哈。我们怎么看？就是解放军在反腐的这一波肃贪也好，反腐也好，为什么现在大把的火都烧向了军工研发的体系？这个部分我们怎么观察？这个当然就是反腐倡廉，一直是大陆最近几年啊对公部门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措施。主轴啊，主轴。那2030年、2023年那时候火箭军出现问题啊。那时候就开始就是调查军工系统啊，那当然你要知道这个调查一定它会一个案牵一个案，一个案牵一案，所以就变成就是说，其实是过去这一段时间内哈，在这个不仅是这个所谓的火箭军、飞弹，在核武、在雷达、在航天的这些领域哈，那已经被调查，然后已经处置的哈，那么几乎已经差不多有10个了。光院士级的也会有多名，所以它是一个全面性的。因为大陆查这些案子有一个原则叫倒查20年，也就是说他要把案子一直追到20年前，溯及既往。溯及既往。像这次谭瑞松哈跟这个杨伟哈，他们都已经退休了，退休以后的案子才爆出来。爆出来以后，事实上他就开始查。那你要知道，谭瑞松跟杨伟他们共事一共15年。所以他们2个的很多案件是同样的。那杨伟事实上他从2003年就开始查，当时他在前任的职务他就有受贿。那在后来的这个职务里面有一连串的这些受贿的这种情形。是。那当然你要知道一个体系单人受贿有的时候也不见得能行得通，所以他可能形成一个一个网状的一个问题。所以你就看出来查，不过这个显示说中国大陆对于军中的腐败，它是要不论官阶，不论重要与否，它都是查到底。一连串的反腐打贪呢，是不是也凸显出一件事情？就尤其对军方来讲，就代表说解放军是随时做好可以打的准备。对，因为你军方的腐败是很危险的。你如果说他这个操守有问题的话，那你这个不只是他在这个采购过程中中饱私囊。他也可能出卖情报，了解。对，所以这个对于我觉得对任何的这个组织，尤其军方组织，要维持内部的这个纯净就是说忠诚，非常重要的。是。那你说对这个武器发展会造成多大影响？我倒比较保留，因为这武器发展是一群人，这2位他是已经退休的，所以他还是这个武器发展应该还是有第一线的后面的这个年轻代还是在继续在做。东亚最近看到在日本这边也是加强他们的军事部署因为日本的防卫省就宣布说呢，会在3月底之前在九州熊本部署射程1000公里的这个12式陆基反舰飞弹性能提升型。那打击的范围呢，涵盖了东海，还有整个朝鲜半岛，甚至延伸到中国大陆的上海地区包括解放军海军经常会通过的宫古海峡。那另外呢，根据 Defense News 报道呢，
自民党和维新会正在针对防卫装备移转3原则进行关键性的协商。日方高层也倾向允许向合作国以外的第三方出口，来确保呢跟像英国啊、意大利共同开发的第6代战机计划，那无非就是希望打开他们的海外市场啊。我们先说这个长城飞弹啊，在熊本部署的这个长城飞弹，现在连大陆上海都纳入了打击范围，这难道不会引起中日关系更加紧张吗？现在中日关系已经不好了。那个事实上已经部署上去，这个发射器的话，在前一阵已经放上去。如果说是飞弹本身的话，应该是在31日的时候应该会放进去，而且它已经展示出来。所以对这个观点的话，我就请了之前的3星退将帮我做一个演说。他怎么说？我们用他的 PPT 来正式给各位观众做一种解释了。它的地方叫做熊本建军驻屯地，也就是西部方面总监的总监部。那总监部的话，它负责就等于是从熊本到西南诸岛的一个情况。那为什么部署在熊本的一个？因为我们就会看到它会画一张图。那画一张图的话，就是应该是这个地方吧，就是它的打击范围1000公里，1000公里。然后还有一个现在日本也拿到的战斧巡弋飞弹的大概1000公里，所以等于是又画了一个圈。但是附属在熊本不等于是飞弹永远是在熊本。那为什么是选择在熊本，不选择在离岛？因为你放在离岛不能够搬去熊本，放到熊本很容易就可以搬到离岛。而且熊本的话，它放1000公里，你现在的划分大概可以包含台湾北部。那如果说把这个飞弹平时有状况的时候，它往南部牵扯到九州的南部的话，你就可以把整个台湾再包括南海就包含进去的。所以他们提出一个概念，日本加美国加台湾的概念。往南移的话，就是大陆东南沿海，都可以进去的。所以它的飞弹事实上是移动式的，甚至它也可以移到宫古岛和所谓的 Okinawa 岛，都是可以移动。这是他们提出的一种想法。中日的争议呢还没有落幕啊，但是现在大家在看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呢日本首相高市早苗他原本希望是能够尽快的到美国去访问，最好呢是在明年1月啊就能够访问美国。但是日方在跟美方协调之后呢破局了。现在日方呢是希望能够抢在川普啊，现在是说看4月访中之前啊，在3月就能够抢先让这个高市去访问美国。当然也希望呢能够争取川普强力的支持，并且确认一件事情，就是日美同盟的团结。而会让高市这么不安的原因啊，当然其来有自啊。一个就是美国现在迟迟没有特别强力的表态，另外一个呢就是中日冲突更加进入到一个真金白银开始流血的经济战。短短几天之内有好几条的重磅消息在画面当中您看到的哈，包括了大陆要求旅行社必须要削减40%到日本去旅游的团客，还有46条中日航线在2周内100%的取消。明年1月呢，中日往返航班将取消超过2000个班次啊，损失大概估计了一下44万游客。另外就是大陆的游客减少在日本的消费，让11月信用卡交易额同比减少了8%。日本的百货可以说是海啸第一排啊，光是在12月前半个月的从他们的免税销售额来看，大丸松坂屋百货啊，这同比就下降了9.4%，高岛屋下降9.8%。另外呢，3月伊势丹百货呢是下降大约有2成左右。但如果我们只单看中国大陆的消费者来看的话，因为高岛屋的大陆客比较多，所以呢，看到它的降幅更是高达了23.9%。也就是说呢，日本观光业呢一下子就进到了好像是冰河期一样。现在连饭店住宿也传出撑不住啊，像是京都的房价平均降价57%，而京都甚至传出有一个晚上呢，只要300块钱台币就能够住一晚，这种当然是属于极端的案例。大阪呢则有饭店因为失去了中国大陆的团客更是带头砍价。那你知道大饭店开始砍价，当然连带影响的就是小饭店啊，这些旅宿业者呢也说撑不住了。聂老师，现在不只是看到的航线归零啊，现在也传出说中国大陆方面还要求要再削减40%到到日本的团客所以确实我们看到在观光这个方面，中国大陆出重手，有打到痛点上。当然有46条中日航线，你刚刚讲100%停航，然后呢就是所谓的航线归零，这是非常严重的啦。
当然他要打这个当然就是打击这个日本的经济信心嘛。那当然这个减消了这个少了掉了，之前在10月到11月就提出了一个，当高市10月7号提出这个，所以台湾有事之后呢，日本不是很快就做了动作，叫做避免赴日旅行，光这几个字你知道吗，就已经削减了非常多。大家就知道从10月到11月，你知道一年中国去日本旅客大概是1000万人啊，900多万，全世界是3000多万，它大概占1/4。光这个平均起来一个月是80多万，好，之后从10月到11月一下就降到50几万、56万，就跌了20多%了，将近1/4，所以已经这个砍掉了非常多的旅客。这次再这样子中日航线再断航的话，那就不得了。当然，你就像您刚刚讲的，会少掉40多万，不管是详细数字会多少，就这么多的这个旅客会少，而且最重要的是，其实这个因为地缘也近嘛，台湾去日本也是一样，都是自由行比较多，自由行的人你知道吗？就到处拍拍照，然后呢就开始什么吃什么玩什么都可以。所以呢，会有非常大的影响，就在消费上。因为这个，其实我们讲说，全球就算中国只有去1/4，因为中国在这10几年经济起飞之后，中国人其实土豪是很多的，很会花钱去在这个日本吃花钱花凶的，其实是这个我们的对岸中国人。那这时候你会发现，它不只是这个吃的部分，你看吃一定会有很多餐饮店一定会受到伤害，包括我们的住宿业。其实不瞒你说，我在日本我自己就有合法的这个民宿啦 Airbnb 这样在做的，在澇谷雅。但重点是。这个时候呢，当然我的话当然是尽量用这个西方客人。不过呢，中国人减少的话，锐减，你绝对会受到伤害。所以您刚刚讲到的前线的就是住宿啊、饮食，还有甚至买一些药，你知道吗？它非常多的药妆啊，中国人去你看满满的里面都是中国人。中国人买药是非常疯狂的，消费力很强，他们自己的药品也很强，但他们就是一种日本药，他们也会有一种这种从日的这种互相都就是有这种很强的这种药品消费力，以及其他的可爱的卡哇伊的商品哦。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日本经济啊，自从高市早苗在台湾有事之后，那当然中国它有非常多的力气，光靠它人口的量，你知道吗？就可以压倒这个对方。所以他这一招做到，应该会让这个日本会很痛，而且尤其在经济观光上。他现在挑这个时机啊，正好接下来大家也知道就是要跨年，跨年完了以后呢，就是中国人这个农历春节啊，这算是放假的大旺季哈。对，所以挑在这个时间点，绝对也是有原因的。当然是这样子啊，因为这个时候，我们讲说大陆就是一个11长假，那再来就是新年嘛，这个时候大家最多放假。对，那我们在那边说还有一个就是樱花季啦，那这个时间当然刚好点到这个时候，他再之后一砍，那当日本其实就像那个当时的奥运一样，他当时想象他的奥运可以赚很多的钱，花了很多的科技广告，结果碰到了疫情也很惨。这一次呢，当然又开始等于又是一次的，让他在最应该可以有这个所谓的这个外汇收入啊，就观光收入的时候，再之后又是重一击。对他的确，我觉得会有很大的伤害。确实啊，这个刚刚点了一个重点，农历春节之后呢，搞不好接下来呢还有一个就是樱花的花季啊。3月底。当然美方的态度呢，最近也让人家觉得有点这个令人觉得玩味之处哈。我先请教大使哈，怎么看美方？因为最近看到他们非常的低调，还是为了明年4月想办法，一定要让川习两人见上一面才行。所以这个时候按兵不动是吗？对，不仅是明年4月，明年一整年都需要，因为美国明年的重头戏是在11月的期中选举。川普现在的状况有一点不明，虽然时间还很长，对，可是他已经步步为营了。他上个礼拜突然跑出来做了一个全国演讲，有人的分析就是说，哇，他已经感受到11月那个选举压力来了，他已经开始进行选举的这种不是布局了，已经开始竞选了。那事实上的话，美国的选举，任何国家选举，真的关键因素都在经济了，没有什么意识形态啊、政治号召，那个是经济好的时候，大家讲经济如果说有起伏的话，那当政者基本上都会受到很大的压力。大使，您说到这个点上我们就来看哈，经济确定是这个执政者他们这个算是软肋哈，因为呢，我们刚刚特别提到说，中日之间呢，现在这个为了争议还是相持不下。那现在对比呢，我们来看过去美中贸易战的这个情形当时外界就有一个分析，说美国大豆的经济产值并不高，中方呢购买美方的大豆虽然占了美国出口总量的54%，但是充其量如果从金额上面来看的话，它的价值也才132亿美元，相较于美国全年货品的出口总额是2.8兆美元来说，那根本是9牛1毛。但是呢，我们却看到了中国大陆呢，透过打击大豆这个命门，
逼使川普最后不得不妥协。所以分析认为呢，这可以说是经济工具化的经典案例。对美国来说，打农业就是直接打击了共和党的政治票仓。所以大使刚才特别提到了，现在对川普来讲呢，明年很重要的一件事情，2026就是期中选举啊。那回过来看这次对日本的做法，反制措施几乎是刀刀见骨，而且都是指向观光啊。观光确实是日本的软肋。在大使分析之前呢，我提供给大家一个数据哈，这确实啊，日本的观光对于日本的整体 GDP 的贡献呢，是7.5%，在2024年啊，最新的数据是如此。另外呢，它是日本重要的出口产业，因为观光收入呢超越了半导体、钢铁，成为日本在汽车以外的第2大出口品。所以我们就非常清楚了，打观光就打对了。对，而且基本上就是说，现在中日关系的这个气氛之下，如果中国大陆还有大批观光客到日本去观光，若无其事，然后大笔花钱的话，那就给日本的政府传递一个非常错误的讯息，也就是基本上高市早苗的讲话是中国大陆政府在反对，人民啊完全无感，所以我觉得就中国大陆来讲，他一定要在这上面有所作为啊，也不能让这件事情继续来这个来持续下去。那另外一点就是，其实观光业在日本的整个 GDP 我看是7.5%啊，那不算大，可是也不算小。但是问题就是说，观光业这个产业跟一般的高科技产业它是不一样的，它创造出来产值可能差不多，可是问题是什么？观光业是可以聘雇大量的非技术的就业人口，那这些人就是说，他的这个从业人员的数量要比你那个高科技的工厂那要多得多，而且他深入基层，有些市井小民他可能都靠观光业为生，即使是在市场上摆个摊子或者卖一些这些欧米亚给这种小生意、中小企业，他可能他的生计是跟观光客是息息相关的，所以就变成就是说，这个产业它的就业人口对比之下它比较大。第二个呢，它这个就业人口的属性是属于中下层的人民比较多，那企业也是属于中小企业。那你当然你看到它有这种大的这种旅馆的 chain 可是呢，你也有很多小的旅馆是也在这里面从事住宿业的。那这个交通业的话，计程车也好，还有做这些旅行的这个租车的、租赁车的，尤其那个大巴士的司机、大巴士司机或者中型司机，这都是很重要一个，它很重要是需要这个。另外一些药妆店这些店这个在日本大街小巷都有。那这些还有就是说，日本的其实为什么这些韩国、中国大陆、台湾、香港是构成日本的这个观光客的主力？我觉得最主要就是什么？对这个我们中国人来讲的话，不管两岸加上香港，就是汉字。对，你看到那个药妆的东西你不会跑错店。另外一方面还有就是说，这个饮食习惯比较接近。那个两边双方都是酱油 base 的。我常常讲就是说，西餐跟中餐最大的不同就是西餐以牛油做 base， 那么中餐呢，亚洲餐饮酱油以酱油做 base。对，你在日本你不会觉得那个食品跟我们差太多。对，所以就变成这些都是小商贩、小餐馆，小的旅行业者，那这个是一个很庞大的一个就业人口。是那。日本的第3季的今年2025第3季，它的整个 GDP 是负0.4%。日本现在这个各界非常的担心，因为2025事实上本来年中Christmas 还有年中，它还有就是说到年底还有这个这一波这个观光业可是因为11月7号高市早苗这个讲话这个错误言论以后事实上，对日本的这个观光旅客立刻就跌了30%，那现在还在继续增加。对，那所以就变成第4季的日本的这个 GDP 可能会更糟糕。数字现在还没看出来，会更糟糕。那其实日本人虽然有一些反观光客可是我是因为以前常去日本观光，我告诉你啦，不管是京都、福冈、东京大阪。这些地方，
我跟你讲，满街都是观光客，满街都是观光客，连那个公车、地铁都是观光客。所以大使你点出了说观光对于日本的重要性啊。好，现在说抵制观光会造成日本的重击啊。那现在当日本业者还有2件事情，就是市场正在发生的事情呢，他们会觉得很担心的。一个是航空运力的转向啊，就是被取消的运力呢，改由韩国跟东南亚接手了。还有一个就是消费习惯的重塑。那这个消费习惯呢，就是让民众觉得说，反正不去日本呢，有其他的替代性方案哈。我如果去韩国也可以啊，去东南亚都可以哈。那去韩国的游客人数呢，因此创下了历史新高。那也因此呢，让日本的旅游业者担心呢，万一这个替代性的功能一旦完备了以后，就算未来中日政治降温了，市场也未必会回头。所以现在出现了这个市场上面的日本替代的趋势啊。那接下来怎么看这波冲击？这个日本替代的这个问题，当然在短期之内对日本的观光业或对日本的民间，我相信冲击一定是非常大的。但当然这也是一个很微妙的一个情况啊，就是说，的确它会造成短期之内日本的这个观光收支啊那个降低。什么是日本替代呢？其实啊，就是从大陆的这个角度来讲，我现在呢就鼓励我们的国民出国观光的时候不要去日本啊，你去韩国、去东南亚、去哪边寻找这个所谓的替代方案，就把原先我们对日本的这个观光的这个花费降到最低。然后呢，把这些钱用到其他地方，因为其实不可否认就中国大陆的这个观光客，他的购买力非常非常强。我记得大概10年前这个爆买这个词就是用来形容这个中国大陆的观光客在日本购买那种到处收购这种东西的这样一个情况。为什么？因为毕竟大家都知道，就是大陆做的东西，有时候大陆的这个人自己本身有时候信心有点不够嘛，总会觉得舶来品这个品质更好等等，所以他们一旦去日本、去香港等等，就是完全显现一个爆买的这样一个状况。那但这个时候，如果说我们今天把这样一个，就是说从大陆的这个政府有意的就是要把这个消费跟旅游这个导向其他这个市场，某种程度来看，你会不会有点觉得有点觉得熟悉啊？为什么当年那个韩国跟因为要那个同意美国部署萨德这个飞弹的时候，当时韩国已经被这样过了一次。所以那在这个情况下，那你说其实韩国当时受到多大冲击？的确冲击也相当大。那你说日本现在有没有相当大的冲击？我相信一定也很大。但是我们看看香港，我大概刚好2个礼拜前去一趟香港，我也注意到一件事情：香港市面上大陆观光客少了非常多，反而是反过来的，都是香港人礼拜6、礼拜天跑去深圳这个度周末。为什么？因为2地的物价差很大，那大陆人嫌贵，然后就不去。但是其实对于香港人来讲，或者说其实我觉得现在很多日本人来讲，可能通常也有大概类似的这样想法，反而觉得市面这个清净不少，然后整个环境也这个品质也提升不少。所以你说这个后面这个中国大陆它这个趋势会不会变成一个经济包围政治？那我相信中国大陆它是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来达成对高市的这个政权的这样一个压力。但是我觉得从一般民间对高市在这个事情上的反应来说，高市反而变得相对来讲它不会那么担忧。但是当然对经济或者说财政的冲击，这个部分是一定有的。所以你说短期高市是不会软下来的？对，它不会，我觉得不会。而且其实对于一个政府部门来说，我今天已经在这个我觉得他会日后用各种的方式来去弥补这样一个说法，但是他绝对不会说我这个说错了，我这个话要收回，这个不行。因为这个其实对于高市的威望来讲，如果他一旦做这件事情，他首相都不用做了。这个我觉得这个北京方面给那个高市方面，我觉得那时间的推演下去，双方最后会磨合出一条新的方式，就像当初中国大陆对韩国那样。